同心来祷告。慈悲的阿爸父神，我们感谢主你的带领，让我们平安经过一个礼拜，也感谢在主日的时候，我们有福气能够来敬拜你。今天我们要与主同舟，再次领受到主你的恩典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，为此献上满心的感恩，祈求主你赏赐我们每个人有谦卑、敬虔、顺服的心，要来领受你的话语。也赏赐我们有属灵的智慧，开我们的心眼，让我们能够明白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大家平安。我们在今年中间，我们虽然使徒行传我们已经从头讲到尾，但是我们是逐章逐节在研讨的。那今年中间呢，我们另外选了其中几个跟教会非常有关系的主题来讲。我们今天已经进到第4个讲。我们曾经来讲说，教会怎样子的被建立起来，是因为圣灵浇灌在这些使徒们身上，他们得到能力，就开始去传扬福音，之后就建立信的人越来越多，聚集在一起，就成立了教会。接着呢，我们看到开始这些教会的信徒人们开始受到一些这些艰难的事情，例如说有犹太人他们不喜欢他们去信耶稣，而好像离开了他们犹太教一样，所以开始受到一些艰难。但是也因为这样呢，教会得到了成长，甚至教会就开始受到了逼迫。我们看到司提反的事情，他受到甚至被石头打死。那时候开始在耶路撒冷的教会受到逼迫，开始门徒们就四散。但是因为门徒四散之后，反而是将福音带给各地的地方，所以我们看到的是教会得到了扩张。今天我们讲到第4讲，在看说教会既然得到了扩张，它如何能够扎根呢？也就是教会建立起来，它不应该会关掉，或是不应该会越来越衰微，而是非常的稳固的在一个地方扎根下去，然后开始要兴旺起来。我们就要讨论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大概先想到是教会要如何才能够扎根这个原因。我们相信从原因里面去思考，我们就可以找到的答案。同时从今天的经节里面，我们也可以得到帮助。我们来思考说，教会要如何才能够扎根呢？我想有几个问题呢，一定要去思考。第一个，我们教会是不是有神同在呢？这个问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。我们常常会祈求神祝福在我们的每一个人身上，祝福在我们的事工上，要保护着我们。但是我们似乎好像忘了祈求神你同在，跟我们同在。曾经有一个牧师，他为了他们那个礼拜6要举办的是布道会，迫切的祷告，因为那时候呢正在是他们的雨季的时候，所以下的雨非常的大，所以赶快祷告，看看这个雨能够停住。一直祷告，但是到礼拜5的时候呢，还是下着大雨。他就非常的到这个他们要聚会的地点里面跪下来，再次的祷告，求神能够让他们有好的天气。这时候他突然听到一个声音：你只有祈求神，只有祈求天气好吗？你没有祈求我的同在吗？他突然，对呀，我们办的特会，我们办的布道会，到底是为了什么？应该是要讲神的福音传出去，但是我们通常都为了旁边的事情在祷告，为了有更多的人来，那为了我们有好的天气，为了很多等等的事情，为了这些硬题来祷告，但是似乎忘了有没有神的同在。我们教会也是一样，我们盼望我们不是有很多的事工在做。今天有公报社人来采访，你们看到大概有人看到一个摄影机在那边在看，因为我们教会被当作是一个典范教会，他们希望能够拍摄一些，然后加上一些访问之后，能够播在这个公报社上，让有心想要去学习的教会能够去看。他为何选上我们？他觉得我们好像教会的事情、社区的事情弄了很多。我们教会从6点半开的之后就没有关过，一直到晚上11点。他说都市的教会大部分都是关的，只有礼拜天才打开，或是有聚会的时候打开。不像我们教会是一个礼拜7天，每天都是这样子。他是觉得这只是其中的原因之一，但是就是这样子能够吸引成为一个是典范教会吗？我说不，我们要的是有没有神同
在。有神同在的话，这些事情我们都根本不用去考虑，它自然就祝福在我们每个人身上。盼望我们每个人在灵命上的追求也是，不是只有教会，我们每个人都是一样。你常常为了很多事情在祈求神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祈求神的同在呢？最近我们在看穆约翰灵组里面，在看穆约翰牧师的一个书，然后我们同时在一起来研究，然后一起祷告，一起在灵里面盼望能够得到成长。里面就讲到非常重要一件事情，就是说我们有没有筑祭坛呢？我们似乎在旧约的时候看到很多祭坛，在新约我们从来没去讲过这个祭坛的事情。祭坛到底是什么呢？从旧约里面看到非常清楚。当人在神的面前，在祭坛上筑了祭坛献祭的时候，神的同在就临到他们。亚伯拉罕到迦南地任何一个地方，第一件事情就是筑祭坛。所以那边告诉我们说，为何这个巴勒斯坦这一块地，耶路撒冷这一块地呢，到现在仍然是以色列人的呢？被灭掉2534年，仍然能够建国，为什么？因为当初亚伯拉罕在各地建的祭坛，神已经跟他同在那个地方，都已经做的一个标记一样，这是神同在的地方。所以神永远就同在，我们也是一样。我们教会要得到兴旺，我们个人要得到神的保护的时候，不是只求神来保护我们，神你跟我同在。神同在的时候，当然这些黑暗的势力就没有办法临到，神的保护自然在。原来我们要回到根源去，根源不是在神的保护，根源是神跟你同在吗？第二个，我们有没有依靠圣灵呢？我们所有的每一个人都有很多的所赏赐的智慧跟力量在。我讲的力量不是这个力量，而是你灵里面的力量。你能够对抗黑暗的势力吗？你能够对抗那些试探吗？你跟这个邪灵之间的对抗，但常常有诱惑的声音进到我们耳里面来的时候，进到我们心里面在诱惑我们的时候，你能够抵抗吗？靠我们自己大概是很难，一时可以，你要长久大概很困难。你有没有依靠圣灵呢？只有圣灵才有办法，灵里面跟灵里面的征战。我们所面对的不是肉身的征战，乃是在灵里面的征战。只有依靠圣灵才有办法。有没有依靠圣灵吗？我们教会有依靠圣灵吗？我们有以主耶稣为主人吗？为中心吗？我们常常会讲说，我们今天有没有洗礼？洗礼其实就是在神跟众人面前来承认主耶稣就是我的救主，我愿意成为主耶稣的门徒，我要走在主耶稣教导的道路上面。既然是这样的话，我们的一生中间是不是以主耶稣为我们的救主呢？我们是不是事事都回去能够来问主耶稣这样好吗？有没有合你的心意，合你的心意吗？我想教会也是一样，这是三位一体的神，他要告诉我们说，我们教会要得到扎根，要兴旺，第一个要思考的是我们跟神的关系到底是如何，接下来才是思考到我们跟人的关系，人的部分应该要如何。第四个是要告诉我们说，我们有愿意委身为主使用的人吗？或是我们每一个有人跟你呼召，请你来做什么事情，都常常都推辞掉。哦 ，no， 因为我有做的事情太多了，我没有办法来委身，我只会享受别人的服侍而已，而不是愿意来服侍别人。教会不可能是这样，不可能是只有这些全职的人来，全职人只不过做一些 routine 的事情。真正要能够教会得到兴旺，能够扎根，是要有很多愿意委身的人。有些人能力比较强，当然他可以做的更多的事情，他的时间比较多，也可以做更多的。有些人能力比较弱一点，你也可以做这样，你也可以当做这样参与者，或者是背后的支持者，你可以靠祷告等等，会有的参与度到底是如何？我相信这几个因素加起来，就是教会能够得到扎根、得到兴旺的主要原因。一个是跟神跟我们同在，我们跟神的关系是如何；一个是我们大家的参与度到底是如何。我们来看看初代教会它到底如何来建立跟扎根呢？初代教会的起源呢，是由使徒们跟保罗他们去传扬福音的，也就是耶稣升天之前告诉他们，你要到使万民成为我的门徒，这是耶稣大使命的第一句话，最重要的第一句话。要使万民成为他的门徒，这些使徒们就领着这些使命出去的，他们就努力做这些事情。但是我们看到使徒行传记载最多还是保罗，保罗并不是
耶稣12个门徒中间的一位，但是根据他自己讲，是主亲自选召了他，还面对面教导了他。我们当然从圣经使徒行传看到很多的地方，保罗被选召的，等一下我们也会看到。但是我们要注意，初代教会如何被建立的呢？原来是透过怎样？透过这2个人马去做的事情。一个是12个使徒们，他们主要的对象呢是在犹太人。跟从主的人，你可以从圣经里面注意看，不是只有这12个使徒跟着耶稣而已，而是一大群人跟着耶稣。这些都是主耶稣的门徒，他们因为听到主耶稣的教导是如此的不一样，都是从神话来的话语，是有能力的，所以他们就跟着主耶稣走。还有很多的妇女在一起，但是里面呢，主拣选了12位成为他的使徒。靠着这12个使徒呢，要去将福音传遍全世界。我们看到这12个使徒都是犹太人来的，所以他主要对象其实是在犹太人。而另外选召了保罗他的对象呢是在外邦人。今天的经节里面已经有看到，他被选召之后，然后找了一个亚拿尼亚去跟他讲。那亚拿尼亚主对亚拿尼亚说，在第15节，你只管去，他是我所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并以色列人面前宣扬我的名。我要指示他，为我的名必须受许多的苦难。保罗被拣选的时候，主耶稣已经透过亚拿尼亚非常清楚告诉他，你要在外邦、在君王、在以色列人面前来为他做见证，宣扬他的名。所以初代教会里面呢，大概可以分为一个是犹太人，再就是外邦其他这些人。怎么样去做呢？12个使徒主要是做犹太人，然后保罗先在犹太人的会堂里面，是他最容易能够传扬的福音的地方。但是屡次受到很多拒绝之后，他知道原来主耶稣要他去外邦人的地方。他果然就在经过马其顿、夫申，也就到了外邦人等等的地方去。等一下我们也继续也会看到，初代教会建立是由12个使徒跟保罗来开始的，他所包含的人就当然包含了全部人。保罗是怎样被拣选呢？他有他的特殊的点，不是一般像有人在呼召，比如说呼召牧师去读神学院，还是现在牧师在呼召人去读神学院，我们这是一个彼此之间的鼓励的呼召。但是保罗是非常特别，是主亲自来拣选的。这今天经载圣经里面记载3个地方都记载了这个部分，在使徒行传9章、那个22章跟26章，有3个地方都记载了保罗被拣选的记载。同样的都是讲有光照亮他，然后他跌下去，有声音来告诉他，有对话。接着后面的地方比较不一样，那是根据对象而讲的不一样，重点摆的不一样。今天所看的部分呢，是路加作者使徒行传的作者路加写保罗的事情，所以是第三者在记着保罗信主的过程。在使徒行传第22章乃是保罗自己讲的，他自己向犹太人百姓来讲说他怎样子信主的，第一人称来讲的，我是如何的。26章的时候，他的对象是向亚基帕王讲，也是自述，也是以自己第一人称来讲这些事情。这3地方讲的呢，同样被选召的时候，都是主用光照来，然后有一个对话，都是完全一样的。接下去的任务的部分呢，因为对象不同，保罗所讲的对象就偏重在哪个地方，但记得是同样的事情。保罗为什么会被拣选呢？其实他有他的背景在，这背景呢是当初神看为最好的，能够成为12个使徒的帮助的。因为12个使徒我们知道他们都是渔夫或是其他的背景，不是很有这种学问的这样的人。但是保罗呢，我们知道他很有学问。我们从他的背景来看，第一个，他是属于便雅悯派的人，是罗马书第11章的第1节里面他自己这样讲的。他说：“我且说神弃绝了他的百姓吗？断乎没有，因为我也是以色列人，亚伯拉罕的后裔，是属便雅悯支派的。”他是12个支派里面的便雅悯支派，不是最大的一个族，而是很小的一个族。然后呢，他是生在基利家的大树，并不是在巴勒斯坦，不是在耶路撒冷以色列人居住的地方，乃是到土耳其的地方。要是你看地图啊，是地中海的东北角的地方，已经超过了以色列他们的版图了。
他生长在那个地方，然后他是加玛列的学生。这个加玛列很多人应该有印象，在使徒行传里面，他们曾经将使徒在抓来公会里面要审判他，要判他刑。加玛列讲话了，在那时候是一个很有地位的一个老师。他说：“要是这些人是上帝派来的话，我们当然不能处罚他；要是不是上帝派来的呢，他们一定会失败。所以我们不用管他们。公会里面就听加玛列的话，就放他们走，只是鞭打他们，然后就放他们走，没有禁他们什么。一个人要在公会讲话，能够让大家能够听见的话，他的地位显然是不低的。加玛列就是这样，当时非常有名的一位律法师。保罗是他的学生，而且是他的得意门生。然后他自己也讲，在使徒行传26章的第5节里面讲，他是这样标准的律法主义者，也就是法利赛人。在26章第5节说：“他们若肯做见证，就晓得我从起初是按着我们教中最严谨的教门做了法利赛人。”我们大概对法利赛人，从西约里面，因为耶稣常常责备法利赛人，我们觉得法利赛人好像印象很不好。其实法利赛人是最遵守摩西5经的人，只不过因为他们是律法主义，他们只是根据我们在外表看起来，我有照着这样走，内心有没有这个心呢？倒是不知道。甚至有时候反而是走了内心所想的是相反，只是为了炫耀自己是如何能够遵守这个律法而已。所以耶稣告诉他们是里外不合一的，你们是假冒为善的人，看起来好像是愿意来帮助人，其实心里面只是在抬高自己的地位，觉得好像现在所讲在积功德一样。原来他们的行善等等这些，并不是因为他们生命改变了，而是希望做出来能够合神的规定，然后以后就可以上天堂。所以耶稣告诉他们说：“你们是假冒为善的人。”我们看保罗的背景是这样，很显然他在犹太人中间应该有假定能够继续走下去，又有很崇高的地位，也没有错。我们今天所看的经节里面，一开始就告诉说，他可以去见大祭司，可以领到大祭司给他的一个命令，可以去抓人。所以显然保罗在当时也是受到非常尊重的一个人。这样的一个人呢，耶稣要选用他。我们再来看看他的宗教的立场到底是如何。他显然是信独一真神的，只有耶和华上帝，所以不容许有任何的异端。这一点非常的重要。对所有的宗教里面呢，基督教是唯一独一真神的一个非常确定、非常明确的教导的。因为十诫里面第1条就告诉我们讲，除了我以外，不可有别的神。那其他的宗教，我们的民间宗教里面是多神论者，神越多越好，因为每个人的能力有限，所以你能够找更多的神，可以保护你的范围越来越大。到雅典的时候，他们甚至怕他们所列的里面列不了全部，还摆了一个是不认识的神，其他我不认识的全部都摆在这一位身上好了。那这样我就可以把所有的神都拜上去了。在基督教里面是告诉我们说，你只要找到唯一的独一真神就好，其他这几个神本来就是有一个真神给你靠就好了，这些神你根本就不用去靠他们，而且你还怕不知道有没有全部都去拜到。保罗非常的清楚，是犹太人都非常的清楚，他们的信仰就是唯一独一真神而已。但是他们因有这样的信仰，还是常常悖逆的神。所以他们应该是不容许有其他的信仰。既然是这样的话呢，当初为什么有基督徒要信耶稣呢？所以他就认为信耶稣呢就是异端了，要消灭他们。因为耶稣不是神，他被钉十字架，他是一个罪人。你们怎么可以去信一个罪人呢？而不是信我们的上帝呢？所以他就热心之下，主动的请命要替天行道。没有人要说保罗啊，你去抓人，而是自己去见大祭司，然后去请命，要求文书给大马士革或者的这个各会堂能够找信奉这道的人，就是信奉耶稣的人，要消灭他们，捉拿他们，送到耶路撒冷，然后
在那边被关，甚至被杀。这个是保罗他的宗教立场。我们接下去看，有这样宗教一个立场的时候，主怎样拣选他？他的过程呢，在今天的经节已经讲了，还有刚才所讲那3个地方呢，也都你回去我们可以去看他所拣选的过程，通通一样的地方是这个地方，他被光照了，然后有一个声音跟他讲说：“你为什么逼迫我？你为什么逼迫我？”然后扫罗就回答他怎样：“主啊，你是谁？”这时候这个主不是他认识耶稣的主，而是说从天上来的。以色列人的了解呢，这从声音从天上来，一定是某一位神。主啊，你是谁？回答是这样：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。讲得非常的清楚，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，不是讲你所逼迫的。所逼迫的话呢，他说不定还想想看，我所逼迫是基督徒啊，是哪一位基督徒啊？竟然能够从天上跟我讲话。没有，他告诉我你就是我所逼迫的耶稣。我们来回想，保罗有去逼迫耶稣吗？没有，他从来没有面对过耶稣啊。耶稣早就已经升天了，所以他没有去逼迫过耶稣。为何回答人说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？瞬间之间，他马上去想到很多的问题，得到的答案是这样：耶稣一定是复活了。否则怎么会在讲耶稣告诉我说是你在逼迫我呢？第二个呢，耶稣一定是神，因为从天上在讲话，从天向人讲话，只有神可能是这样而已。第三个答案是这样：基督徒是神的百姓，我逼迫基督徒，其实就是在逼迫神，所以耶稣才会讲这样啊。我就是你所逼迫的耶稣，我是在逼迫基督徒，不是逼迫耶稣。但是这些人，耶稣替他们讲话了，所以基督徒一定是神的百姓。我逼迫到基督徒呢，就逼迫到了神一样。既然耶稣是神，那么他讲的话，我们当然应该相信。耶稣他自己说他是神的儿子，是神所派来的。这整个综合起来，瞬间之间，保罗得到了答案。他大发热心在抓基督徒。原来他是在逼迫的神，他知道他不对了，那他能怎么做呢？他问出了一个关键字，他说：“主啊，我当做什么？主啊，我当做什么？”当一个人得到一个答案之后，他知道他前面做的事情错了，那我当做如何？我们再注意看《使徒行传》第2章37节。当圣灵充满的时候，充满在使徒身上的时候，5旬节的时候，彼得起来讲了一篇道理之后，犹太人觉得扎心，心好像被针在刺一样。他们问了一句话：“我们当如何行？”跟这意思是一样。我知道我错了，我知道我不完全了，我知道我做的不够了，那我要怎么做呢？我们不知道有没有常常问这一句话。在主人面前，我们常常祷告是说我不完全，求主你怜悯我们。但我们曾经问过我当做什么吗？保罗他问了这一句话，他得到了答案，因为有亚拿尼亚来跟他讲了，他就顺服了，开始去传扬福音。你觉得保罗他传扬福音非常的顺利吗？并不顺利。在哥林多后书第11章23节到28节，他自己讲的。他受到多大的苦难，他被鞭打了几次，每次是40下减1下，然后他又遇到几次的海难，被石头打，然后被人家追杀，被等等这些，你再回去看哥林多后书11章23节里面所讲的，任何一样都让我们已经受不了，觉得我们已经为主牺牲了多大，但是保罗有这么多的，他为何能够不退缩呢？因为他的答案非常的肯定，他当初问了我当做什么，主已经给他非常的清楚，他也领受到主亲自选召他了，他知道他所相信是真的，他就努力的去做。我们看到保罗他的任务是什么？今天里面也有讲，他要讲去宣扬主名在外邦人跟君王跟以色列人当中，他就开始认真去做。他怎么认真做呢？
他做了3次的海外宣教。这记载在《使徒行传》第13章到第14章是第一次，15章到第18章是第2次，18章到21章呢是第3次，然后最后还一次是到罗马的地方去上诉皇帝的地方。我写的这几个地点，第一次到基比路，然后到比西底的安提阿、以哥念、路斯德、特比，绕一圈回来。第2次又去看他们，然后再经过他们的时候呢，他们想要继续往北，但是圣经告诉我们说，耶稣的灵阻止了他，他只好往西走。往西走的时候要过爱琴海到欧洲的地方。他在那边等待的时候，听到一个马其顿的呼声，也就是从欧洲来的一个呼声，请他到他们那里去。所以他就经过了爱琴海，从亚洲进到了欧洲里面去，开始到菲律宾、帖撒罗尼迦、比利亚，还有雅典、哥林多、坚革哩，甚至以弗所又回到以弗所到土耳其的地方。他总共做了3次，每次去的时候都是探访以前所建立的，并且兼顾他所设立的教会。如何兼顾他呢？也帮助他们先建立的系统。如何选执事，如何选长老，如何选监督，然后再帮助他们遇到了什么困难。我们看新约里面有很多的书信，哥林多前后书、罗马书、帖撒罗尼迦等等这几个哥罗西书，这几个书都是写给当时候的教会。当他们遇到困难的时候，遇到不明白的要怎么写书信来勉励他们，来给他们答案，来告诉他们。还写给提摩太，这几个提摩太是属于个人的，所以这是一个教牧书信，告诉他你在牧会的时候你应该怎么样等等这些。保罗他做了这几个事情，你觉得很简单吗？不要忘记，那时候是在主后100年以内，保罗大概是主后70年的时候殉道。也就是在五六十年主后，距离现在接近2000年前。那时候没有飞机，没有汽车，没有我们所认识的交通，只有马车而已。土耳其要是有去过土耳其，人知道它是一个高原的地方，高原的地方呢是非常寒冷的。保罗曾经在书信里面告诉他说，他身上有一根刺，他祈求了3次。求神将他挪走，但是没有挪走，他也不再强求了，因为这根刺在他身上的时候，让他提醒自己是软弱的。神借着这软弱的身体，能够得到刚强，让刚强的人得到羞辱。而神就是用那些软弱的人。学者开始猜测，保罗这根刺到底是什么刺呢？是不是我们所谓今天的骨刺呢？还是什么东西？为什么讲是一根刺呢？但大多数的学者认为，他这根刺应该是得到了疟疾，也就是在寒冷的地方，你没有好好的保护的时候，寒，然后又加上湿、潮湿的地方，人很容易就得到生病。所以在土耳其的高原地方，应该是那时候都是用走路，然后去探访这些教会，最后他应该是得到了疟疾。所以才在后来的时候开始看见使徒行传记载说，我们原来是作者跟他在一起的。这作者是谁？是路加，就是医生路加。所以需要有一个医生常常陪着保罗到处去海外宣教，保护他，让他医治他的身体能够得到健康，才能够继续为主做工。保罗的海外3次的宣教不是那么简单的，是非常艰难的，不像现在我们要到美国坐个10几小时就到了，他们去传扬福音2个礼拜就可以回来，好像把美国都绕一圈回来了。要是照以前，你看美国绕一圈大概是20年都绕不完的。保罗就这样子，一次去回来没有休几天，又再出境，没有人逼迫他，他自己自愿去做。为什么？深深的委身，主亲自拣选他，他就亲自怎样，就委身在被主的拣选中间。我们看到福音就这样子的传出来的。我们看到这保罗，当然是所有牧者都希望能够学习像保罗这样的。
既然被选召，我们也跟保罗所做的工比起来，我们是实在差太多了。这是常常给我们的提醒。但是对我们一般人来讲的话，我们当然没有办法像保罗一样。那神怎么用我们呢？今天经节也告诉我们，有一个叫亚拿尼亚的。这亚拿尼亚呢，在今天的经节里面呢，告诉我们在第9章里面说，第10节说，在大马士革有一位门徒名叫亚拿尼亚。怎么简单讲，一个门徒而已，还不是使徒哦，只是相信耶稣的一个人，一个门徒而已。一直到使徒行传22章的第12节，那边有另外更多的解释。那边讲，那里有一个人名叫亚拿尼亚，按着律法是虔诚人，为一切住在那里的犹太人所称赞的。原来这个门徒呢，不是普通的门徒，是住在那里一切的犹太人都称赞他。不是只有几个人称赞他，而是一切人都称赞，而且是讲按着律法是虔诚人。在犹太人里面，虔诚人还是有他的定义在，他至少要做到3件事情。第一件事情，他常常禁食；第二件事情，他常常祷告；第三件事情，他常常施舍帮助孤儿寡妇。这是他们从外表看得出来的部分。虔诚人，所以很多犹太人他就是这样，遵守这3样就好了。还记得我们曾经看过耶稣讲到有一个法利赛人跟一个税吏。都到圣殿里面，税吏躲在角里面说：“我是罪人，求主你怜悯赦免我。”法利赛人是站起来大声讲：“我一个礼拜禁食几次，我又做了什么，就是在讲这些事情。从外表看起来，他是一个虔诚的，内心加上配合的话，更是这样受到人家称赞。亚拿尼亚是这样一个人，他对神的话语有没有疑问？有。当主的声音告诉他。起来，他说：“起来，你直接去在犹大的家里访问一个大数人，名叫扫罗，他正祷告。”哇，这很清楚告诉亚拿尼亚去做这个事情。亚拿尼亚怎么回答？他说：“主啊，我听见许多人说，这人怎样在耶路撒冷多多苦害你的圣徒，并且他在这里有从祭司长得来的。”权柄捆绑一切求告你名的人，他提出了疑问了。他有疑问，他就提出，也不在心里讲：“主，你到底知道不知道？这个人是在专门杀害基督徒的人。”没有，他就直接告诉了主。主要他气，他说：“主啊，你知道吗？他是这样一个人呢。”但是主告诉他说：“你只管去。”然后后面就讲了。他是我所拣选的器皿，要在外邦人和君王以及以色列面前宣扬主的名。他已经得到答案了，确认之后就顺服了。我们所有的人呢，都可以跟亚拿尼亚一样。你在你的信仰中可能也会有疑问的时候，没有问题。主在给你确认之后呢，你就可以这样顺服，而且去做了。虽然我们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像保罗一样的委身，但是却可以像亚拿尼亚一样的顺服、帮助跟支持。后面写了几个，顺服完就直接去做，帮助的话你是幕后的帮助他，支持的话呢，你说不定没有在前面，也没有在后面，但是你至少会祷告，至少会鼓励，然后会不是在背后拉他的后腿，不是在背后讲一些负面的话，这是支持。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这样。一个教会要得到扎根兴旺，不是只有委身的人而已，其他的信徒的参与感、支持度到底是如何？教会要扎根、要兴旺呢？我们需要像保罗一样愿意完全委身的人。我们也希望能够有像亚拿尼亚，虽然害怕，但是他仍然顺服。我们也更希望有教会之间彼此的接纳，有合一来为主做见证。不是教会，不是只有我们迦南教会，旁边有很多个教会，也有不同教派的教会，彼此之间彼此接纳，同样合一来为主做见证。最后的结果就像这边所讲，第31节告诉我们说，那时犹太、加利利、撒玛利亚各处的教会多得平安，被建立，凡事敬畏主，蒙圣灵的安慰，人数就增多了。这边告诉我，凡事敬畏主，其实就是神的同在。
以主为中心，蒙圣灵的安慰，就是这样得到圣灵的帮，刚好就是我们引言里面所讲的，一个教会要得到兴旺，要得到扎根，最原始的原因是有三位一体的神跟我们同在，再加上有委身的人的参与感，我们看到就是讲人数就增多了，神的祝福就临到了。这礼拜我们有小组里面我们问的这个问题，也是这边要问大家的问题。保罗在他人生的关键时刻，他问了关键的问题，说：主啊，你是谁？主啊，你要我做什么？也许你已经问过第一个问题，而且得到答案，所以你成为基督徒了。但是你问过第二个问题吗？你问过说：主啊，你要我做什么？如果你称基督为主，你知道他对你一生的命定是什么吗？你有没有走出神喜爱的道路上，走在他喜爱的这条道路上面吗？教会要扎根跟兴旺呢，关键是委身的人，你愿意委身在教会的扎根与兴旺吗？我们在讲有关教会这一系列中间，从使徒行传中揭露一些有关教会的部分，我们看到教会这样子被建立，这样被成长，这样扩张了。今天我们再次看到要扎根的话，我们教会已经经过前面这几段了，因为圣灵的同在，我们建立起来了，我们也得到成长了，我们已经得到扩张了。我们要如何扎根呢？你有我们真的是扎根了吗？你有没有问过神你的同在吗？你有依靠圣灵吗？你有事事以耶稣为我们的救主为中心吗？你有成为那委身的人吗？你没有办法这么样子委身，你是能不能成为那参与的人，能够在背后里面来支持的他，而不是在成为负面的人啊！愿神祝福在我们的教会，神你的同在就祝福我们，同心来祷告。慈悲的阿爸父神，我们再次的来思考到主你的同在以及圣灵的帮助，主耶稣为我们的救主，就要成为我们教会扎根的主要原因。再加上我们每个人愿意的委身被主来使用，或者是来参与的时候，主你的祝福就临到我们身上。我们感谢主，你透过初代教会的情形，让我们再次的看见。我们要常常来问说：主啊，我们当做什么？主，你就将你的心意来明白的告诉我们，让我们所做的事情都能够合神你的心意，能够蒙神你的祝福。献上我们感恩与祈求。这时候我们要同心用台湾基督长老教会信仰告白来告白我们的信仰。我们信上帝创造统治人与万物的独一真神，他是历史与世界的主，施行审判与拯救。他的儿子从圣灵投胎，由真玛利亚上升为人，成为我们的弟兄，就是人类的救主耶稣基督。借着他的受苦，钉十字架死复活，彰显了上帝的仁爱和公义，使我们与上帝复合。他的灵就是圣灵，住在我们中间，是能力，使我们在万民中做见证，直到主再来。我们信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，记载他的救赎，作为我们信仰与生命的指引。我们信教会是上帝子民的团契，蒙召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，做和解的使者，是普世的，是根植于本地，认同所有的住民，通过爱与受苦而成为盼望的记号。我们信人借着上帝的恩典而悔改，罪得赦免，以虔诚、仁爱与献身的生活归荣耀与上帝。我们信上帝赐给人有尊严、才能以及乡土，使人有份于他的创造，负责任与他一起管理世界。因此，人有社会、政治及经济的制度，也有文艺、科学，且有追求真神的心。但是人有罪，误用这些恩赐，破坏人、万物与上帝的关系，
所以人当依靠耶稣基督的救恩，他要使人从罪恶中得释放，使受压迫的人得自由平等，使基督里成为新创造的人，使世界成为他的国度，充满公义、平安与喜乐。阿们。